赌徒与落水鬼。午夜子时，万籁俱寂，张生失魂落魄地从赌馆走出来。那赌馆就像一个张着血盆大口的怪兽，吞噬了他的一切。街道上空空荡荡，冷冷清清，只有他孤独的身影在昏黄的路灯下被拉得老长。刚下过一场雨，街时湿漉漉的，那一点点微弱的灯光打在上面，反射出一片片暗光，仿佛是黑暗中窥视的眼睛，让人心生寒意。张生突然打了个寒颤，一种从未有过的恐惧涌上心头。他茫然地看着四周，心里不停地问自己，今天该怎么回家，明天吃什么，妻儿又该住在哪儿呢？就在这短短三昼夜的时间里，他输得一干二净，连祖上传下来的房子都没了。每走一步，他都觉得像是踩在棉花上，双腿发软，灵魂仿佛都被抽离了身体。走出这条世界，也就像一个无边无际的巨大漩涡，黑得让人绝望，仿佛随时都会伸出无数只手把它整个吞噬掉。张生别无选择，只能毫无目的地向前挪动着脚步。他多希望这条路没有尽头，就这样一直走下去，不用去面对那残酷的现实。一个月前，他还拥有一个幸福美满的小家庭，妻子温柔贤惠，儿子活泼可爱，一家三口的小日子啊，就像蜜饯一样甜甜蜜蜜。那天在街上碰到了街坊二顺，那二顺满脸神秘地说要带张生去开开眼。张生啊，终究还是没能抵挡住那该死的诱惑，跟着二顺走进了那家赌馆。从那以后，每次经过那里，他就像着了魔似的，忍不住要进去看看热闹。三天前，他终于没能控制住自己，当场就把做生意的那点小本都输光了。赌博这玩意儿就像鸦片一样，一旦沾染上，就再也无法自拔。张生不甘心，一心想着捞回本，于是跑回家去拿钱。妻子以为是生意上需要，二话没说就把钱给了他。结果呢，他又把家里所有的积蓄和妻子仅有的两件首饰都输光了。可他还是不死心啊，红了眼的他竟把祖上传下来的房契也拿来押上了。过了眼前这条河就到家了。河对面漆黑一片，妻子和儿子应该早就睡了吧。这几天他一直说有事，妻子也没多问，他是那么信任他。一想到这儿，张生的脚步就像灌了铅一样，再也走不动了。他蹲在地上，双手抱头，痛苦地自责着，我该怎么办？妻儿住哪儿？孩子明天怎么上学啊？桥下的河水哗哗地流淌着，那声音仿佛在嘲笑他的愚蠢和懦弱，还不如一死了之。这个念头一闪而过，张生猛地站了起来，像一头发狂的野兽，用尽全身力气越过栏杆，朝着河水飞身扑去。张生是真的想死啊，可奇怪的是，他怎么也沉不下去，身下好像有什么东西在稳稳地拖着他，无论河水怎么冲击，都无法把他这七尺身躯冲走。想死都不行吗？张生绝望地坐在水中，像个孩子一样无助地啜泣着。过了好久，他只好向岸边划去，好不容易爬到岸上，他才发现不知什么时候手上多了一条洗澡布。那洗澡布灰灰的，有些旧，上面仿佛还带着一股神秘的气息。张生下意识地摸了摸脸，然后随手把洗澡布搭在肩上，又开始毫无目的地向前走去。不知不觉，张生竟走回了赌馆。他推开那扇门，吱呀一声，这声音在嘈杂的赌馆里显得格外刺耳，引得赌客们纷纷抬起头看过来。当他们看清是张生那狼狈不堪的模样后，又都把头转了回去，赌局继续。是啊，在这赌馆里，
人们早已看惯了那些落魄的赌徒，谁会关心他为什么一身是水呢？张生自己找了个角落坐下，眼神空洞，努力地想让自己的心情平静下来。他恨自己，恨自己为什么又回到了这个地方，而不是回家。他更恨自己当初为什么要走进这间赌馆，可现在家又该怎么回呢？张生的目光不断被面前的赌局吸引着，尽管刚刚他还想跳河自尽，一了百了。他拼命地克制自己，可内心深处却有一个声音在不停地诱惑他：你已经没有退路了，翻本是你唯一的机会。可是上哪儿去找赌本呢？说来也怪，就在张生为赌本发愁的时候，二圣刚好从他身边走过，手里还数着银票。张生像是抓住了最后一根救命稻草，起身向二圣借钱。那二圣倒是很爽快，看了看张生，随手就借了50两银子给他，然后转身就出了赌馆。张生战战兢兢地坐在赌桌前，手心里全是汗。可谁能想到，从他坐上赌桌开始，就像是如有神助一般，买大就大，买小就小，每一把都能猜中，就好像他能看穿钟子里面的点数一样。在这赌馆里，只要赌资还没输光，赌徒们是很少会想起时间的。张生手气好得简直像发了疯，他赌性正浓的时候，突然一个声音在他耳边不断地响起：差不多了，该回去了。他猛地抬起头，环顾四周，发现身边每一个人都不像是说话的人。那些输了钱的人正红着眼，一心想着翻盘呢，怎么可能提醒他赢钱离开呢？只有赢家一直不走，他们才有打回来的机会啊。张生低下头，想继续他的赌局，可这时他的心里却像有10000只蚂蚁在爬，烦躁不安。渐渐的，他心慌意乱起来，接连压错了好几把，没办法，他只好退了出来。张生在赌馆赎回了自己的房契和首饰，然后数了数手中的钱。他惊讶地发现，不多不少，正好把输的都赢回来了，一分也不多，一分也不少。他心里顿时涌起一阵惋惜，如果后面那几把没输，那可就是赢钱了，至少能赢500两银子呢。自己做10年生意，也未必能赚到这么多钱呀。不过，幸运的是，总算保住了本，把自己的东西都赢回来了，这下不用再担心回去怎么跟妻儿交代了。想着明天又能过上幸福的日子，张生的心情渐渐好了起来，他吹着口哨往家走。夜风吹来，他闻到了自己身上那股难闻的气味，他这才意识到自己已经连续几天没洗脸、洗澡、睡觉了，也一直没回家，身上难受极了，那股汗臭味简直能把人熏晕。他想赶紧回家洗个澡，于是加快了脚步。很快他就来到了刚刚还想跳河自尽的地方。河桥上雨已经停了，周围一个人也没有。桥下的河水散发着阵阵寒光，桥面黑乎乎的，阴森森的，透着一股让人毛骨悚然的气息。张生不禁打了个冷战，撒腿就想往家跑。就在这时，他清楚地看到在木桥头正靠着一个阴森的黑影。张生感觉自己的腿像是被胶水粘在了地上，怎么也迈不动。那黑影缓缓地朝他招了招手，声音低沉沙哑，仿佛是从地狱传来的一般：把我的洗澡布还我。张生的心跳陡然加快，一种前所未有的恐惧笼罩着他。把我的洗澡布还我，那声音再次响起，阴森森的，不像是人能发出的声音。张生颤抖着嘴唇说：你是谁？黑影没有回答，只是冷冷地说：一个时辰以前，你拿着我的洗澡布去赌钱，你去翻了本，现在该还我了。
张生这才想起刚才跳河后上岸时，手里莫名其妙多了一条洗澡布。他急忙说：“我拿给你。”说完，他就在肩上找洗澡布，可找了半天，却怎么也找不到。我不知道在哪儿，可能在赌馆里面，我去给你拿回来。张生的话音刚落，只见那黑影突然朝他飘了过来，瞬间化作一条洗澡布，搭在了他的肩上。张生只觉得一股寒意从脊梁骨升起，双腿一软，瘫倒在了桥上。肩上的洗澡布传出差不多了，该回去了的声音，和在赌馆里听到的一模一样，阴森森的。张生惊恐万分，他哆哆嗦嗦地把洗澡布拿在手上，哀求道：“大仙，我从没做过伤天害理的事，您……”话还没说完，只见那条洗澡布又飞了起来，在他面前化作一个黑色的人影。那黑影缓缓说道：“我本是这清风河里的一个落水鬼，阎王爷告诉我今夜有一个投河自尽的，让我把他拿来做替身，我好去投胎。天亮后我在河里守着，没想到是你，就把你救了起来。我掐指一算，知道你赌输了钱，就化作阴气浮在洗澡布上，帮你赢回了本钱。这洗澡布本是你家的东西，我现在把它还给你。今夜我救你，是因为你妻子与我有恩。记住，从此以后再也不要进入赌博，老老实实做人。”说完，黑影腾空而起，朝着河水中飘然而去。张生失魂落魄地回到家，一进门就把洗澡布拿给妻子看，声音颤抖地问：“这是我的东西吗？”妻子疑惑地拿起洗澡布，眉头一皱，问道：“你在什么地方找到的？”张生便把事情的前前后后详细地说了一遍。妻子听后脸色变得十分凝重，说道：“这条洗澡布是我嫁与你做妻子时的陪嫁品，是我用来擦汗的。5年前我刚嫁给你不久，回娘家的时候，路过清风河边，看见一群人围着一具死尸，听说是外乡的一个赌徒，在这儿输掉了钱，捂脸回家，就跳河自尽了。我见那人露尸河边，心生怜悯，就让人用我的擦汗布把他身上的泥土擦掉。后来那擦汗布我也就没要了，还用那10两银子请人把他埋了。”张生仔细一想，5年前确实有这么一件事。从那以后，张生就把洗澡布时刻带在身上，再也没有涉足赌博。每当他心里闪过一丝去赌两把的念头时，他就会看看洗澡布，想起那个可怕的夜晚，那念头也就消失得无影无踪了。时间一长，他真的再也没有了赌博的想法。每天他都起早贪黑地做起了小生意，日子也一天比一天好过。16年后，张生的儿子考中了状元，后来还担任了清河县知县，官至按察使。再后来，张生活到了99岁，他的妻子也活到了98，两人于同年同月同日无疾而终。他们的一生就像一本充满传奇色彩的书，在岁月的长河中留下了一段佳话。聪明反被聪明害。嘿，各位听友，鸡哥我要给您讲一个发人深省的故事。老话说得好，聪明乃是阴之种，阴之引入聪明路。不信阴智是聪明，聪明反被聪明误。您瞧，这聪明反被聪明误可是个咱都熟悉的成语，意思就是有些人啊，总觉得自己聪明绝顶，可最后呢，反倒是被这聪明给坑害了。在那本有名的《阅微草堂笔记》里就记着这么一个故事，那里面的人自以为聪明，结果啊，是害人又害己。在一个不大不小的村子里，住着张三和李四两家人。这两家可不得了，那是祖祖辈辈的邻居，交情深的就像那老酒，越陈越香。张三和李四这俩小子打小就一块儿，
撒欢玩耍，长大些又一起念书，那感情好得就像亲兄弟似的，真是穿一条裤子都嫌肥。虽说两家中间就隔着一堵墙，可这丝毫不妨碍两家人你来我往，那关系亲得就像一家人。可天有不测风云啊，人这一辈子哪能没点波折呢？这一年村里不知从哪儿冒出来一些风言风语，有人竟给张三的妻子造谣，说他和他表弟有私情。这张三一听，那心里就像被猫抓了一样，难受得很。他就开始琢磨这事儿，到处去调查，可查来查去硬是没找到一点证据。但这张三啊，心里那疑心病还是像野草一样疯长，咋都按捺不住。没办法，张三就悄悄地把这事儿告诉了李四。为啥找李四呢？那是因为张三把李四当成了最铁的哥们儿，就盼着李四能帮他把这事儿弄清楚。您猜怎么着？这李四啊，是个谨小慎微的人，做事儿那是胆小怕事，瞻前顾后的。他一听这事儿，心里就打起了鼓，想着这事儿可不能沾，万一惹祸上身可咋办？于是他就干脆利落地拒绝了张三。张三这边可就误会了，他心里寻思着，李四这家伙连调查都不调查就拒绝我，那肯定是知道这事儿的真相了，所以才不敢接这活。这张三啊也是个糊涂蛋，他也没细问，也没跟李四说明白，就这么把这事儿搁在心里了。打这以后，张三对他妻子那是极为冷淡，就像对待一个陌生人似的，不闻不问。他妻子可就惨了，无端遭受丈夫这样的猜疑，那心里的委屈啊就像洪水一样泛滥。她觉得自己真是比窦娥还冤，可又没办法跟丈夫表白，这日子过得真是暗无天日。终于在一个绝望的日子里，她一时想不开，就找了根绳子上吊死了。这张三的妻子死后啊，有一天晚上，李四做了一个噩梦。在梦里啊，张三的妻子披头散发地站在他面前，那眼神里满是哀怨。他对李四说，李四啊，这世上最亲密的关系莫过于夫妻，我丈夫把我们夫妻之间的隐情私下托付给你，这说明他多信任你啊。你要是个有担当的人，就应该尽力去为我辩白，让他知道我是冤枉的。哪怕你没这个本事，你也可以表面上答应他，然后认真分析分析，过几天再告诉他这事儿根本就是没影的事儿，那他的疑心不也能消除吗？可你呢，你瞻前顾后，顾虑重重，你觉得要是调查出来是真的，不告诉我丈夫就对不起他，要是告诉了他又怕我怨恨你，所以你就百般推脱，只想明哲保身。你可知道，你这就像一把杀人不见血的刀啊，生生地把我逼上了绝路，让我带着这终身的遗憾含冤而死。现在我已经在阎王面前把你告了，走，你跟我去对质。李斯一听吓得啊的一声，一下子从梦里醒了过来。从这以后，李四就像丢了魂儿似的，得了癫狂之病，没几天就一命呜呼了。张三呢，在妻子死后，那也是后悔的肠子都青了。有一回，他气呼呼地对李四说，人活在这世上，为啥需要朋友？不就是在关键的时候能有个帮手吗？这事儿不管是真是假，也许能瞒过我，但绝对瞒不过旁人啊。我把你当成我最信任的朋友，才求你帮忙。要是这事儿压根儿就没有，你就应该直接告诉我，还得指责我，不能让我被那些流言蜚语给冲昏了头，伤害了夫妻感情。要是我妻子真的背叛了我，你也得告诉我，我也好有个恰当的处理办法。可你呢，你就像个路人一样无情无义，一味的推脱。就是因为你，我才起了疑心，
才一时糊涂，害死了我的妻子。我要你这样的朋友有什么用？从那以后啊，张三就和李四断绝了交情，哪怕李四死的时候，张三都没去吊唁。您说说，这李四可怜不可怜？他怎么也没想到，自己就这么一时糊涂，不仅害死了别人，还把自己的命也搭进去了，连那多年的友谊也没了。他就是事故太深了，光想着明哲保身，他想逃避那些小的责怨，可没想到最后却招来更大的怨恨。他为了躲避一个人的怨恨，结果却招来两个人的怨恨，最后害死了一个人，还得用自己的命去抵偿，这都是太圆滑惹的祸啊。所以说这人啊，要不是太聪明，还真做不出这种最糊涂的事儿来。贪婪之人，在那不知何年何月的古老岁月里，有一个名叫陆陆沟村的小地方。村子里有个可怜的孤儿，名叫李祥，打从他记事起就没见过爹娘的模样，孤苦伶仃的他只能靠着到山里砍些柴来勉强维持生计。那连绵起伏的山峦，就像是李祥生活的依托，也是他孤独的见证。他每天都穿梭在山间的羊肠小道上，肩上扛着破旧的斧头，向着山林深处走去。山上的树木郁郁葱葱，阳光透过树叶的缝隙洒下，斑驳陆离，鸟在枝头欢快地歌唱，可李祥却无心欣赏这美景，他满心都是如何砍到更多的柴，好换点吃食。就在这日复一日的砍柴过程中，李祥遇到了一件奇事。每次在山林里劳作的时候，总会有一条小白蛇出现在他的周围。刚开始的时候，李祥吓得脸色苍白，那股从心底涌起的恐惧让他的双腿都有些发软，他的心跳得像打鼓一样，大气都不敢出，眼睛瞪得老大，死死地盯着那条小白蛇。可这小白蛇似乎并无恶意，他那晶莹剔透的身子在草丛中蜿蜒游动，一双小眼睛里透着机灵劲儿。日子久了，这一蛇一人竟奇妙地成了好朋友。李祥每次进山都会满心期待地寻找小白蛇的身影，他们一起在山间玩耍，小白蛇会缠绕在李祥的手臂上，凉凉的触感让李祥忍不住发笑。他们在草地上嬉戏，小白蛇灵活地穿梭在草丛间，李祥则在后面追赶，欢笑声在山谷间回荡。不知不觉中，他们之间建立起了一种旁人无法理解的深厚情谊。时光就像山间的溪流，缓缓流淌，悄无声息地改变着一切。转眼间，李祥已经长成了一个20岁的大小伙子，身姿挺拔，但衣衫褴褛，补丁落补丁。而那小白蛇呢，也长得有碗口粗细了，浑身的鳞片在阳光下闪烁着神秘的光泽。李祥虽然穷得叮当响，但他对小白蛇那是真心实意，哪怕自己都吃不饱，他还是会经常带着好不容易得来的一点好吃的跑到山里和小白蛇分享。他看着小白蛇吃东西的样子，就像看着自己最亲的兄弟一样，眼神里满是温柔。然而命运的齿轮开始悄然转动。一天，当李祥像往常一样和小白蛇在山里相聚的时候，一个让他震惊不已的事情发生了。小白蛇竟然口吐人言，那声音清脆却又带着一丝神秘。兄弟，你怎么如此穷困潦倒呢？难道你不需要我的帮助吗？李祥听到这话，先是一愣，随后眼中闪过一丝苦涩，他悲伤地说道：我自幼便没了爹娘，无依无靠，连一寸田地都没有，除了这把斧头和这一身力气，我什么都没有，又怎么可能不穷呢？小白蛇微微晃动着脑袋，眼中闪过一丝坚定：看在咱们的情谊上，我来帮你想个法子。李祥一脸茫然地看着小白蛇，
苦笑道：“我什么都不会啊，我又不是医生，根本不懂看病，我能有什么办法呢？”小白蛇缓缓游到李翔身边，吐着信子说道：“京城里有个大官，他家的女儿眼睛瞎了，大官已经贴出了告示，谁要是能治好他女儿的病，就赏银1000两呢。”李翔听了，无奈地摇摇头：“这和我有什么关系呢？我根本没那个本事。”小白蛇却不慌不忙地说：“我有法子帮你，你把我的胆割一部分下来，然后晒干磨成粉，让那小姐冲开水喝下去，她的眼疾自然就好了。”李翔一听，瞪大了眼睛，满脸惊恐：“这怎么行？我怎么才能拿到你的胆呢？再说了，割了你的胆，你会没命的，我不能为了自己的富贵就伤害你啊。”小白蛇轻轻地蹭了蹭李翔的脚，说道：“没关系的，你看，我张开嘴，你爬进去割一块就可以了。我的胆割掉一部分是不会死的，咱们是好兄弟，我只能这样帮你了。”李翔的内心陷入了激烈的挣扎。1000两银子啊，那是他做梦都不敢想的财富，在这巨大的诱惑面前，他的理智渐渐被欲望吞噬。最后他咬了咬牙，照着小白蛇说的做了。他颤抖着双手爬进小白蛇的嘴里，割下了一块胆。随后他接了绑，怀揣着忐忑与希望，来到了大官的府邸。那大官的府邸气势恢宏，朱红色的大门高高耸立，门口的石狮子威风凛凛。李翔走进府邸，感觉自己就像一只渺小的蝼蚁，但他还是鼓起勇气，把风干的蛇胆磨成粉，让大官的女儿服下。神奇的是，那小姐的眼睛立刻就好了，就像有一道光射进了黑暗的世界。大官家上下对李翔感激涕零，赏赐给他数不清的钱财，还在府里给他安排了一个轻松的差事。李翔从一个一无所有的穷小子，一下子变成了众人羡慕的对象。而大官看他老实勤快，竟然把女儿也嫁给了他。从此李翔过上了衣食无忧的生活，穿着华丽的衣服，吃着山珍海味，身边还有美丽的妻子相伴。然而好景不长，李翔有了钱之后渐渐变了，他忘记了自己曾经的苦难，也忘记了和小白蛇的情谊。他变得好吃懒做，每天不是和那些狐朋狗友喝酒作乐，就是流连于烟花柳巷。他的眼中只有享乐，完全不顾及家庭和他人的感受。最后他实在是太不像话了，大官忍无可忍，把他赶出了家门。李翔又回到了以前贫穷的日子，甚至比以前更惨。他穿着破破烂烂的衣服，头发乱得像个鸟窝，满脸污垢，只能每天沿街乞讨。曾经的荣华富贵就像一场梦，醒来后只剩下无尽的痛苦。可命运似乎还不肯放过他，又一次给了他一个机会。这天他听说公主也得了眼疾，皇宫里贴出了告示，谁能医好公主的眼睛，就封她做大官。李翔那已经被欲望蒙蔽的心再次燃起了贪婪的火焰，他首先想到的就是那条曾经帮助过他的白蛇。于是他毫不犹豫地接下皇榜，再次来到山里寻找那条蛇。见到小白蛇后，他满脸堆笑，可那笑容里却藏着无尽的虚伪。他撒谎道：“好兄弟，上次我只割了你一小块，打大官小姐的眼只治好了一半啊。”那大官可狡猾了，承诺的钱一分都没给我，他说要我完全治好他女儿的眼睛才兑现那1000两银子，所以我现在还是像以前一样穷了。小白蛇听了，眼中露出一丝疑惑：“不可能吧，我给你的胆应该足够治好小姐的眼睛了，你不应该还是这样穷困啊。”李翔装出一副可怜兮兮的样子，继续骗蛇说：“好兄弟，
你要是不相信我，你可以跟我到城里去看看，我怎么会骗你呢？接着他又满脸哀求地说道，求求你再给我一点儿，但让我把小姐的眼睛完全治好，这样我就能拿到那1000两银子了，我就再也不会这么穷了，我保证以后再也不来麻烦你了。小白蛇面露犹豫之色，可是我已经让你割过一次了，再割我就真的没命了。李翔连忙说道，我只要一点点，真的就一点点就够了，这么一点点不会有事的。在李翔的苦苦哀求下，善良的小白蛇最后还是经不住他的请求，同意了。李翔就像上次一样钻进了蛇的肚子里，可这次他一进去心里就有了一个邪恶的念头，上次我割了他一半的胆他都没死，他肯定是在骗我，这次不割下次就没机会了。于是他恶向胆边生，拿起刀狠狠地一刀下去，把蛇仅存的胆全给割了下来。小白蛇顿时感到一阵剧痛，他瞪大了眼睛，眼中满是难以置信和绝望。随着胆被割掉，他的生命之光渐渐熄灭，庞大的身躯轰然倒下。而李翔呢，他割完胆后才发现自己也出不去了，他在蛇腹内拼命挣扎，可一切都太晚了。最后他和小白蛇一起结束了他们罪恶又可悲的一生。从那以后，蛇和人之间的和谐被彻底打破，蛇与人不再友好，双方互相仇视，互相迫害。人只要一见到蛇，就会吓得脸色苍白，浑身发抖，而蛇呢，只要看到人，就会毫不犹豫地发起攻击，仿佛要为曾经的背叛和伤害讨回公道。这种仇恨就像一道深深的鸿沟，横亘在两个物种之间，再也无法跨越。